嘉怡路痴命悬一线 Gigi 精神折磨。路嘉怡中新书记者会，图天下杂志提供，2018年3月24日。时尚教主路嘉怡今24日举办只要愿意一起走下去新书记者会，邀请作家韩良义对谈，好友夫妻史丹利 Gigi 神秘现身。路嘉怡史丹利与 Gigi 受访时谈到先前滑雪迷路一事， Gigi 受不了大喊，根本精神折磨。在一个超坏气候滑雪迷路，路嘉怡的反应异于常人，既不是痛哭也不是慌张，而是前脆拍影片。但在大风雪的侵袭下，很多人看到影片都以为没对焦，同行的 Gigi 想到那时仍是余悸犹存，根本是一种精神折磨。他不见的时候，我真的跑马灯一直闪，心里想说完蛋了，我要怎么跟他老公交代，因为很可能会出事，加上视线完全看不到，我真的不知道要去哪里找，山又那么大。路嘉怡闻言开朗回应，第二天视线清楚的时候，我带大家重回事发现场，他们才说那滑过去的地方真的很危险，那是山脊最高处，再滑过去就是另一边了，真的会找不到。路嘉怡在书中以大个儿昵称制作人老公汤宗林，他笑说这个角色不会再出现，因为对他的工作有点不方便，但会用其他角色呈现，让大家比较不会那么快联想到是说他。我觉得重点不是他这个人，而是他的观念以及面对事情的处理方式。提到新书内容，他透露这本新书其实是一两次相隔十年的英国旅程，回望这十年间，不管对于感情生活等成长及变化，包括女生面临年纪变大以及对未来的想法，